后不管怎么样，我都相信你说的话，好不好？玉婉，怎么是你啊？你偷窥我们？这是我的房间，我不知道“偷”这个字应该用在谁的身上。我知道是我不对，但是我们也是有隐私的。哎，你能不能少说两句啊？允堂，好了好了，我们俩有的是时间吵架，先一起想法子让那个人回避一下嘛。玉婉，你先听我说。你还要说什么？你都让他进我们的新房，让他穿着我的睡裙，还允许他向我挑衅，你又来跟我说什么？玉婉，对不起，我忘了，在这个大酱缸里，女人永远没有对男人说不的权利。童玉婉，杜允堂，再见。亲手为我熬的药膳，第一次他亲手为我，这算什么？杜允堂，我每天为你做那么多，也没见你这么感动过。你只是清贫的影子，我真正爱的是童玉婉。你爱的，你爱的，你爱的。你终于说出口了，杜允堂。你这样对得起我吗？我是那么的爱你。我拿碎瓷片扎自己的时候，我是用了点小小的心机，但也是伤在我身上。我的痛苦也是血肉模糊，也是痛彻心扉的。你的做作，你的欺骗，我不想再去深究了。我敢说，你对我的不是爱。那什么是爱啊？童玉婉走了，你才说爱他，你就不嫌做作啊？他的诚实，他的自尊，他的坚强，每一样我都爱。尽管我跟他有争吵、有猜忌的时候，他是我杜云堂的结发原配。他的地位，没有人能取代。听懂了吗？容妈，太太，允堂去没去玉婉那儿道歉？那他又去红玉那儿了？也没有，只是这左一个右一个的，将来都带回家，可怎么办呢？我就担心这个。允堂这样荒唐下去，老爷绝对不会把杜家的产业交给他的。太太，您还记得当年咱们祖太爷的事吗？怎么了？我听说啊，当年咱们祖太爷就娶了9房姨太太，把咱们林家闹的那天天就跟戏园子似的。我想啊，与其这样，还不如娶一个能管得住二少爷的姨太太，也算尽了少奶奶没能尽到的责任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让红雨进门？不行。以前我跟他闹成那样，那将来他还不跟我作对呀？
不如我们先考验考验这个宏宇。振作起来，我会给你更多。我什么都不想要，我只想大哭一场。他不爱我，他抱着我的时候，眼中只有怜悯。他爱的只是童玉婉。没想到，像你这种女人，也会为爱情痛哭流涕啊！爱情就是一件受罪的破事儿。我就是宁可毁了，化成灰，我也不要他爱童玉婉，不要！小姐，你说家里发生这么大的事，这太太和容妈也不过来问一问，管一管。是我自己没用，他们看在眼里，烦在心里，倒不如把事情挂一挂，冷2天，等疖子熟透了再挤脓头，也是母亲治家的艺术。哎，素汐，怎么了？你看看，你整整看了2个小时账本，愣没翻一页。你心里苦成这样了，为什么还要忍？还要装成淡定？好，你心气儿高，装得跟没事人一样，别人会当真的。太太和容妈都在商量给姑爷纳妾了。小姐，你心里苦成这样了，为什么还要忍？还要装成淡定？好，你心气儿高，装得跟没事人一样，别人会当真的。太太和容妈都在商量给姑爷纳妾了。小姐，都怪我本来不该说的，我怎么就管不住自己的嘴巴呢？小姐，你千万不要想不开，就宏宇那种下三滥的女人，太太怎么能看上呢？相比之下，一定会看上小姐的长处。他处心积虑，又和二房串通一气，把这家子人的脾气好恶摸得一清二楚。允堂那么精明，都着了他的道，何况太太？还有老爷，老爷最明白事理，等老爷把工厂停电的事处理好，一定会给小姐做主的。苏西，连你都知道，老爷忧心工厂停电的事，他替我阿玛额娘挑了40万的债务，我不能替他分忧，还要让他为琐碎的家务事操心，那我不成了天底下最忘恩负义的儿媳妇？小姐，你说你想怎么做？我苏西替你出头，也算是替天行道。苏西，你去找个煤油炉，就在这儿给允堂熬药膳吧。什么？你还熬啊？这姑爷的心都被狗吃了，你还要掏心掏肺的对他？事到如今，我也只能尽我的心意。至于结果，就看他的心了。小姐，你一片真心对人，
那也得看对象是谁。姑爷不是周少爷，周少爷至情至性，你真心对他，他痴心回报。可姑爷呢？那恶魔姑爷的心我是看透了，他就是万年海底千年冰，只怕你一辈子把真心给他，都听不到他一个响儿。小姐，如果周少爷现在就带你私奔，我第一个举双手双脚赞成。素汐，我现在是杜允堂的妻子，杜家二少奶奶。即使周廷琛现在出现，我也不能跟他走，你明不明白啊？也得咬牙坚持。小姐，我真快没耐心了。这个臭小子，到底是死是活？给句痛快话啊！哎，大哥，怎么就一声不吭？咱们现在一身骚，沾谁谁都没，还是别去了。娘死我了！我真是要死了！也不去见这个臭小子，谁让他没记得自己还有个爹？这个爹想他。大哥，窗台上的花已经蔫了，没准敏柔小姐已经被日本人给咔嚓了。少峰没浇，刚开始还浇水来着，后来就不管了。小峰不是这样的人，一定是出了什么差错。现在敏荣很危险，必须马上找到他。先躲开！大哥，刚才你也全看到了，干爹他身体不好，好像得了皮肤病。常年吸食鸦片的人，就会有这样的症状，只能靠中药来缓解。李少峰倒是隔三差五的给干爹请大夫，都是上海最好的中医，出诊费就得30块大洋呢。当年爹要打断他的腿，逼他乞讨，后来又当街羞辱他。现在我爹老了病了，我这个当儿子的不能尽孝，反倒是少峰帮我尽心尽力的照顾他。大哥，李少峰这个人吧，我总觉得他鬼点子太多，有点捉摸不定。我总是担心他会不会瞒着大哥干什么坏事。少峰就算有千般不是，但是他对我的兄弟情分是不会掺假的，我信得过他。大哥，那有可能是我想多了。我现在最担心的是玉婉斗不过那个红雨。大哥，我查到了红雨和专放白鸽的王老千师徒有点关系，可是他俩现在都不露面了，黑道白道都没有他们的消息。难道是收到什么消息藏起来了？既然红雨是清平的孪生妹妹，那这事就和金夫人脱不了干系。找到给他们提供养女的那个人贩子，顺藤摸瓜。明白，大哥，我这就去办。允堂，太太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，我不能来吗？这是我儿子花钱租的房子，我要来看看我儿子又添置了什么摆设。红雨给太太请安，问容妈妈好。礼数倒还算周全。太太，您请坐。
去给太太沏杯茶。慢，我们太太喝茶的脾性和二少爷不一样，她不喝碧螺春。红雨明白，红雨早就准备好了上好的松溪白茶。这种茶上海都少有，你这里怎么会有？二少爷哪天不念叨太太好几回啊？我因此知道您就爱喝这种茶，跑了大半个上海才买到，就是盼着太太哪天能给我一个机会，喝一口红雨我沏的茶。总算苍天不负有心人，今天可把您给盼来了。罢了罢了，端上来吧。是太太。太太，请用茶。是2滚水泡的，算是合我的口味。太太，给。这手巾是法国名牌，像你这种身份的人，怎么能让我儿子给你买这个？太太，您冤枉我了，这是我给允堂准备的。我知道他在家中就喜欢用这个牌子的，我是怕他用别的过敏，受了委屈。太太，红雨倒没说谎，这是二少爷用的。你倒是从心底知道关心我儿子，这也算是可取之处。还有红雨对老爷太太的一片孝心呢。红雨平时没事一直学着做太太最喜欢吃的绿豆糕，今天斗胆想在您面前献个丑呢。那就看在你诚心诚意的份上，太太赏你个脸，吃1、2块。你赶快去厨房准备吧。好，太太，红雨先去忙了。太太，我看他对您恭恭敬敬的，应该不是装出来的吧？他就是装的。啊，原来他是拍咱们的马屁呀！那我们现在就走。走什么走啊？要说这婆媳之间，这儿媳妇拍马屁，就是装也是不错的。哎呀，我这做婆婆的，平日想让儿媳妇拍马屁，哼，有那清高的人还不接这个茬呢。您是说二少奶奶不如红雨懂人情世故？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一提童玉婉，我这气就不顺了。既来之则安之，我们吃完了再回去。是。父亲，您回来了。这么晚了，饭菜还没准备好啊？这几天您都在工厂忙，也不知道您今天会回家吃饭，所以就没准备饭菜。大妈呢？带着容妈出去了，估计一时半会儿回不来。那雪竹跟你妈呢？母亲带着雪竹去看戏去了。看看我娶的这2房太太。我最艰难的时候，2个太太只顾着自己寻欢作乐，没有一个人和我共患难啊。
父亲，您稍后，我让他们备饭啊。不用了，让他们给我弄碗面条好了，面的，最起码可以意味着长长久久。父亲，咱们杜家自然可以长长久久。您怎么说那么不吉利的话呀？再说吉利话也没有用啊。你可知道，咱们杜家将会面临灭顶之灾呀！啊？灭顶之灾？爸，我听说沈之沛向北洋特使让步了，现在整个上海都恢复供电了，那怎么咱们家的工厂还是没电呢？现在最糟糕的是，咱们工厂的备用发电机，在这个时候也被人弄坏了。这是不是想逼我们知难而退啊？这还把我们家的发电机给弄坏了？你猜的一点都没错，是买通厂里的人动的手脚，而且这个嫌疑人昨天晚上畏罪潜逃了。父亲，这个嫌疑人肯定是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这是无疑的。我想指使他的人应该就是森下洋行那些人，他们是为了不让我们拿到京邦街的开发权。这是显而易见的。因为啊，如果你是爸爸的话，遇到这种情况你会怎么做？我想，既然人家不愿意让我们做这个事情，那咱们就放弃。爸，要是成了沈将军的眼中钉、肉中刺的话，咱们会吃更大的亏啊。云堂，你呢？你怎么看？我觉得现在还不到放弃的时候。哦，说说你的理由。其实眼下最聪明的方法，就是把京邦街的开发异议发到报社去，让他们大肆张扬。到时候我们可以让整个上海的人帮我们大造声势。你们两兄弟啊，一个是畏惧，一个是冒进。看来你爸爸我还是不能休息啊。爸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工厂，还有工厂里面的工人。我现在回去就是要稳定大局。允堂，你是不是想到了什么？你跟我说，我帮你完善完善。你放心，我肯定不会抢你的功劳的。我不是说你抢我功劳什么的，只是我遇到一些事情特别棘手，想找一个比较安静的地方去把它赶紧想通，不想耽误了。允堂，你就急得跟我说几句话的时间都没有了吗？二少爷，二少奶奶想和你谈一谈。允堂，这个夫妻之间谈心很重要，那个工厂停电什么的事情啊，晚几个小时再解决也来得及。你跟二少奶奶说，这2天我都不回来了，有事等我回来再说吧。好的。小姐，二少奶奶，您回去吧，二少爷，他已经走了。小姐，我去找姑爷算账。素汐，没必要了。管家，二少奶奶，你替我把这个箱子带给允堂，这里边都是他穿过的衣服和爱看的书。二少奶奶，总有一天，二少爷会回心转意的。我先走了。就怕再回首，已是百年身。
小姐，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苏西，扶我回房。玉婉，我想问你，如果你是我，现在面对这么多难关，你觉得我应该怎么过？父亲，我会挺住，不会放弃靖邦街码头的开发权。玉婉，你一次一次的让我刮目相看呢。就凭你刚刚说的这番话，这个远见，我杜瑞达再难都要帮助你们童家。宇威，把南浦路的房子卖掉，给童家救济。父亲，那是您答应100年之后留给母亲养老的。什么叫着眼当下呀？我还要跟你说吗？钱财身外之物，该出手的时候就要出手。多谢父亲。杜家自顾不暇之时，你还能竭力救我阿玛额娘。我童玉婉会永远记得您的恩情，一辈子守住杜家。玉婉，你可要记住你今天所说的这句话，一辈子守住杜家。将来会有一天，我需要你兑现你的诺言。玉婉，绝不食言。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你不是答应过我的吗？南浦路的房子是留给我和允薇的，你现在去救济童家，那不是要拿我的棺材本去填补大房的那个大窟窿吗？允薇啊，把你母亲劝回房去。父亲，您看，母亲娘家又没有势力，我也不像允堂一样可以在外面赚钱，还求父亲给我和母亲一条活路啊！你说到哪里去了？你母亲不懂事，没有礼节，你不帮忙劝你母亲，你还在那儿起哄。老爷，你这么说话，你不是打我的脸吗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两个先出去吧，我跟你二妈有话说。嗯。翠玲啊，老爷，你总是让我吃亏，今天这个亏，我咽不下去。翠玲呢，这只是权宜之计，你就别计较了。哎，我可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你看，这汉远呢，已经找到若欢了，过2天就会来上海了。到时候你就可以看到你17年没见的女儿了。是真的？真的。我的女儿，我的女儿。好了，翠玲，与亲情相比，钱财乃身外之物，将心比心。今天我们帮了童家，以后童家和玉婉也可能会帮若欢呢。阿玛额娘，阿玛额娘，你们怎么来了？玉婉啊，玉婉，就算阿玛求你了，那帮流氓真的打上门来，我们童家真的要完蛋了呀！哎呀，你没看见玉婉生病了，你这么吓唬她？她是我生的，我现在不求她，我什么时候求她呀？这是玉婉的婆家，你给她留点面子好不好？面子？童家要是没了，我们谁都没有面子。哎呀，你小点声你！玉婉是我的女儿，我了解她，她身上但凡有1毛钱，就会给你8分半的。玉婉，我把童家老宅的地契拿来了，我知道兵荒马乱不好卖，狠狠心贱卖，也能凑出40万来。请老爷和太太放心，小姐跪了1天，终于把钱给筹来了。真的？是真的。阿玛额娘，你们不用贱卖童家老宅，安安心心回家等着吧。女儿明天一定把钱送过去。玉婉，你身子没事吧？明天的钱就让素汐送过来就行了。等家里过了这个难关，娘带你去看好的中医，好好调理啊。额娘，女儿没事，
倒是你们的身子比我重要啊，千万别急坏了自己。员，那阿玛就等着这个钱救命了，你可千万不要言而无信呐。女儿一定不会让童家再受债主欺辱。好，我们走吧。啊，哎，老爷太太慢走。好，走吧。阿玛额娘，慢点。没事。什么风把杜大少爷吹来了？少峰啊，那个姐夫也好久没见到你了，咱们好久没见了啊。少峰，那姐夫就有话直说了啊。我知道你最有本事了，那个雪竹对付大房的主意都是你帮他出的。雪竹是我姐姐，她在杜家受欺负，我帮她是理所应当的。哎，对，咱们都是一家人嘛，所以今天姐夫有个忙，也想请你帮一下。你不是都要休了我姐姐了吗？凭什么要我帮你？我发誓再也不欺负雪竹了。你帮姐夫一个忙吧。誓言是一切轻浮之物中最轻浮的东西。哎呦，说得好，真是太有哲理了。这是谁的名言啊？名言？这是我说的。说得好。窦允威，你要我帮你，论亲情你表现不够，论誓言你诚信不够，你还有什么牌可以打？只要你帮我干掉大房，杜家就是我的了。我有魄力把杜家一半的生意都让给你。一半不行，我要全部。你想让我当你的傀儡啊？可你现在连傀儡都不如。有朝一日，你把杜家所有的房产积蓄给你，生意机会给我，然后指使我当华商商会的会长，这是你现在唯一可出的牌。杜家的积蓄和房产都归我？当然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我这个人做事最有魄力了。他们都以为我不如允堂，其实我只是嘴巴不如他会说。少峰，眼下你先得帮我解决南浦路房产的问题，不能让它被卖出去，否则我就不能相信你了。房产分布图带来了吗？啊，那。中间的这4套房子合约已到，我可以帮你找一些下家，1签就是10年，保证都是最难缠的无赖。等一下，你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要记住，这就是房产买卖中最厉害的一招——穿心烂。如果这些无赖不搬的话，你说，谁还敢接手这笔生意？房子卖不出去，就救不了童家，对不对？只要童家一垮，杜允堂的颜面自然扫地。这样一来，你得到了你想要的东西，也打击了杜允堂。真是绝妙的好计，少峰，你绝对是个天才，杜允堂根本比不上你。回去准备一下，记得把日期改成3个月之前。3个月？啊，少峰，你真是想得太周到了，我马上去办。父亲，这里是4份3个月前签的租约，1签就是10年，租户们都不肯搬走，还要打我们。你跟他们说，赔偿他们3倍，还有白桌酒，你说是杜老爷请他们的。他们说，要住满10年才搬走，什么条件都不答应。
永威啊，这种10年约，你怎么签的时候不告诉我一声呢？父亲，几个月前我也不知道你要卖这几套房子呀。再说，多签几年的租约，换成谁那都是求之不得的呀。什么求之不得的？你中了他们的穿心烂局了。穿心烂？什么是穿心烂？我不知道啊。管家，我们名下的产业有哪些可以迅速转让的？时局不好，其他房产地段一般，一时半会儿找不到买主啊。可童家那边已经不能再拖了。父亲，有件事不知该不该说。说吧。工厂停电这段时间，工厂人心涣散，好多工人拿不到工钱就跳槽了，空出了好多岗位。可我们跟工人一向关系都很好的，晚几天给工资，不至于弄成这样吧？好像在外面听到一些谣言，说我们杜家急着卖房子，是因为我们杜家快破产了，简直是胡说八道！父亲，咱们可不能再贱卖房子了，这样会人心不稳的。赵运堂回来，我相信他身上10来万一定有的，快去找他。二少爷昨晚没回家，不知道去哪儿了。这个不孝子，知不知道杜家现在什么时候了？喂。爹，老爷，怎么了？汉元，他说若欢到了上海，可是莫名其妙人不见了。现在其他的事都先放一放，我们一定要尽快找到若欢。来了，请坐。小玉，夫人，给黎少爷把酒倒上。是。夫人，把他送到南阳妓院去，让他永远都不要回来。夫人，夫人，我知道他是你安插在我身边的眼线，所以给你个小小的教训。心疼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李少峰，最近你真的是有点太为所欲为了。我是故意给你个教训，以后你休想在我的金屋装神弄鬼的，探听什么消息。以后不会了，因为以后你也会乖乖听我的话。哟，口气这么大呀，这可都点着蜡烛呢，你不担心把蜡烛给吹灭了，破坏气氛吗？怎么回事啊？好有情调的烛光晚餐啊！金夫人果然是个情调大师。哼，原来是你搞的鬼啊！我之前不是警告过你，不要动我们杜家，这个你玩不起。我告诉你，杨树浦电厂根本不是铁板一块，而且我已经找到了愿意帮助我们杜家的人脉。这不可能，从电网拉电至少要半个月。哼，我的聪明是不是你的悲剧啊？我用了1个星期的时间琢磨琢磨，我就想出所有的方案来了。对了，慢慢享受你们的烛光晚餐。还有，别忘记告诉你们的那些朋友啊。杜允堂，这一次我又赢了。哼，你。你不是说不让我跟你联系吗？
怎么你自己又出尔反尔把我叫过来啊？因为现在有一件非常紧急的事，需要你的配合。非常紧急的事儿是什么呀？干什么？出去！出去！出去！走开！干什么你们？出去！走来！出去！干什么你？出去！哎呀，不要动手！不要动手啊！干什么呀？这是！你们这是！你们今天要是不还钱呢，我就火烧童宅。对，还钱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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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杜家已经答应帮助我们童家渡过难关了，谁胡来，就别想再从我这儿拿走1分钱。不要推三阻四，说个准点儿。我们几时可以拿到那40多万的欠款？对啊，什么时候可以拿到？我叶夫纳拉荣吉说话算话，天黑之前，我女儿就来替我们还钱。如果今天晚上诸位还拿不到欠款，你们就可以踏进童家的大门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你说的？说到做到。我就等你这句话。你们童家这次死定了。哦，父亲，父亲，父亲，童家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您的身上。现在已经没有转还的时间了，我求求您给拿个主意吧，父亲，求您了。月婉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你先别急，起来再说。父亲，你肯定不知道，杜家现在陷入的危机也不浅。如果执意要卖了杜家的房产，只怕杜家的信用会崩溃呀。这不前几天停电，工厂损失了几十万，只好拿工人的工资顶着。现在所有的员工都罢工了，老爷又拿不出拖欠的工资，英国人和日本人又一直逼着我们交码头的钱，否则就扣我们的船。二少奶奶，杜家是自身难保啊。林秘书，陈总在吗？他不在啊。是，你跟他说，是华商商会的杜瑞达找他。小姐，咱们的首饰和钱都已经用光了，现在就剩这些好衣服了，总好过一点都没有。先用这些小钱打发最难缠的债主吧。小姐，小姐，童叔，小姐，你快回去看看吧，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你快回家看看吧。我们家那些债主们呐，都委托了周明昌做什么全权代理人。这个周明昌啊，哪里是要债呀，根本是寻仇来的。周明昌不是善茬，这点小钱还不够他塞牙缝的。对呀，看来咱们中了连环套了。小姐，事到如今，你就求求姑爷吧，他不会一点钱都没有吧？俗话说得好，一日夫妻百日恩呐，他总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丈人和丈母娘被周明昌给逼死呀。小姐，我知道你不想看见那个狐狸精，可是事到如今，咱们也没有其他办法了呀。小姐，我替老爷太太求求你了。哎，童叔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啊！实话跟您说，不是我不愿意找他借钱，是我都不知道他人在哪里。啊！小姐，我已经打听过了，听说姑爷和红雨就在以前给清平小姐买的平居小院里。他和红雨已经住进了平居小院儿。不要打我！不要！云腾，救我！云腾，云腾！别担心了，没有人敢来打你的。云腾，
我刚刚做了一个噩梦，我真的好害怕。我可以不要任何名分，就让我留在你身边，好不好？我保证，不会有人再伤害你了，好吗？谁来了？是不是太太派人来抓你回去了？你不要走，多留下来陪我一会儿吧。允堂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开开门啊！允堂，我听说你好像从来没带二少奶奶来过平居小院。你想想，要是让她知道了昨晚红雨住在这里，二少奶奶她会怎么想啊？或许他真的有要紧的事呢。或许他就是想逼你离开我。允堂，你不要走嘛！二少奶奶她有婉居，有公公婆婆，还有周廷琛，不离不弃的守护她。可是我呢？我只有你一个人。杜允堂，杜二少爷，我真的找你有事，你快开开门啊！他怎么叫你杜二少爷呢？也不知道他是和你怄气呢，还是和你疏远。他现在手忙脚乱了。允堂，进来说话。杜二少爷，我不方便进你的小公馆。我不是找上门来胡搅蛮缠的，我有非常重要的事情要跟你面谈。这是你要替你父母借钱应该有的态度吗？啊？怎么我倒是觉得像个债主上门来讨债的。我不想和你吵架。我知道你手上有一些私房钱，可以先借我用用吗？算我求你了，哪怕下半辈子我给你当牛做马都行。童佑啊，你真觉得我要你为我下半辈子做牛做马吗？啊？我只是想要一个肯为我着想、知道我想要什么的太太。杜二少爷，只要你愿意帮我阿玛额娘，我答应你，无论是一个红雨，还是3个、4个、5个，悉听尊便。我太太真的很大度，什么都无所谓。那好，就这样吧，我不会辜负你的一番好意的。钱我是不能借给你，像你说的，我会讨好几房的姨太太，我钱不够分，我怎么可能借给你呢？小姐，红雨，你怎么了？啊？允堂，你刚刚怎么说？啊，对不起，允堂，我刚才吃醋了，你不要怪我好不好？你快去看看二少奶奶吧，她也是女人，她也会吃醋的，她也需要你。不用了，她根本不需要人去照顾她，她比男人更男人，她根本不需要一个丈夫。
小姐，你不求姑爷了吗？玉婉，回头，你快回头啊！只要你回头，再求我一句。我要回童家，至少要让那些债主知道，杜家没有抛弃童家，我们家会有一线希望的。我相信父亲不会真的撒手不管的，能拖一刻是一刻。童玉婉，你宁肯让我多娶几房姨太太，也不愿意去照顾一下我的感受。云堂，你是利用我来刺激他的，是不是这样？不过没关系，云堂，因为我爱你，所以哪怕做你爱情的头谋犯都没关系，只要让我留在你身边，行吗？红雨，听我说，等会儿我把你送到医院去，我想自己一个人静一静。你想打发我走，就因为童玉婉她没有满足你这颗男人的自尊心。真是没有想到，我这么崇拜的杜二少爷这么脆弱。你爱怎么想就怎么想，反正我需要一个人静一静。走吧。童玉婉，请你不要走。我在赶时间，有什么事情以后再说吧。你站住！臭女人，最好收起你的臭脸。我们不是姑爷，不要在小姐面前装柔弱装可怜。想想你在我们面前暴露的粗野，你简直就是个骗子。骗子？哼，我是没有底线，但是那都是因为我对允堂的爱情。我说童玉婉，你也是受过新式教育的人，怎么就不懂得让爱做主的道理呢？你就非要等到封建的一纸休书，你才肯让出杜允堂身边的位置吗？贱人！有你这么欺负人家太太的吗？你们打我好了，我还真就不怕为了爱情再次遍体鳞伤。你没有资格谈论爱情。小姐说了，爱情首先是一种善良，而不是欺骗。素汐，别废话了，我们快走。哟，你还怕了我了？童玉婉，你真是可笑啊！你说你一个弃妇，还敢教我什么是爱情？哦，对了，我还差点忘记告诉你了，昨天晚上，我已经住进了平聚小院。我想，你也知道吧？那儿不仅仅是一套房子，而是杜允堂心里最最私密的空间。以前那个地方，只住过我姐姐清平，现在我是那儿的女主人。童玉婉，身为杜允堂的妻子，连只脚都没踏进去过。姑爷真是瞎了眼了，看上你这种烂女人，你配不上他的真心真意。允堂的事情，还真用不着你们操心了。我只是想告诉这个人，允堂已经彻底的对你死心了，请你以后不要再来打扰我和杜允堂的幸福生活了，好不好？这话轮不到你说。有本事，
让姑爷亲自对我们小姐说。这当然就是杜允堂他自己亲口说的，而允堂呢，只是同情你娘家快破产了，不忍心亲口告诉你罢了。红雨小姐，我童玉婉不稀罕这种廉价的同情。你放心，从今以后，我不会再打扰你们所谓的爱情。童玉婉，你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，你不许抵赖啊！千万别半途而废啊！妈，玉婉。喂，股票，尽快帮我凑齐所有的现金。要是有必要的话，平郡小院也可以卖掉。我要去救童家。哼，童大小姐，不，杜家二少奶奶如今自身都难保，怎么还能说动婆家来救娘家呀？就算杜家不肯借我们钱，我们还有一座翡翠屏风在呀，也轮不到你在这耍威风啊！看，这是什么？这张是杜家二少奶奶送给我儿子的翡翠屏风的存单。存单？什么？你把翡翠屏风送给了玉儿？我不知道啊，这是……我要是杜瑞达，就不会借钱给童家。谁会抬举给自己儿子戴绿帽子的媳妇儿？你敢侮辱我女儿的名节！童太太，我是不是该叫你声亲家母啊？这就是你们这些所谓的皇亲国戚、诗礼传家教出来的好名节。你。就凭一张存单，怎么能证明是我女儿送给你儿子的？说不定我家翡翠屏风是被什么鸡鸣狗盗给偷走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这个下三滥，你血口喷人，你来毁坏我女儿的名节，你做梦！我给你痛快一剑！额娘，太太，额娘，荣琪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来了，快起来！巧了，童大小姐回来了，跟你亲爹亲娘交代清楚。翡翠屏风，是不是你送给我儿子的？大家都听着，童家大小姐偷人了，还拿嫁妆倒贴情郎哥哥，丢人现眼呢！玉婉，你根本用不着跟他们解释，我的女儿怎么能干出这种败坏门风的事情呢？翡翠屏风一定是让鸡鸣狗盗之徒偷了，卖给了周明昌。我们不能让这种小人得志。童福，赶紧报警，让巡捕房来抓这个窝藏赃物的恶人。快去！额娘，对不起。大家听到了吗？他说对不起呀。知书达理的童大小姐，当了民国的潘金莲喽，太对不起爹娘喽。玉婉，你跟我说实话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阿妈，额娘，对不起。翡翠屏风
是我送给周廷琛的，但我发誓，我与周廷琛从始至终发乎情止乎礼，从未越雷池一步。翡翠屏风也不是私情信物，是我送给他，为了救他于危难水火之中。你救他于危难之中，你就不管你阿爸和你额娘的死活？